谢谢主席哦，是不是可以麻烦有请施主委？好，请施主委。喂，好。哎，施主委你好，因为您算在我算是我法学界啊的前辈啊，其实我应该先称呼你一声施老师。那学长就行了，谢谢。对，那不过今天可能我相信主委大概很清楚，大家比较关心的是有关于摩根士丹利啊入主中嘉的这个案子。那今天早上我相信您在很多委员质询的过程当中也做了很多的询答。那因为我今天早上还要顾我自己的财政委员会还有个公听会啊，所以跑来跑去啊。那因此如果有一些问题有重复啊，那您已经回答过了，那就请你不要见谅。那第一个事情呢、啊、是针对 NCC 在这一次通过这一个并购的许可处分当中，业者有二十项承诺。那这二十项承诺啊，在你们的界定里面呢、啊，属于哪一种种类的付款？他呢是因我们的行政处分呢负有裁量权，所以依裁量权呢，我们可以附加。它叫做负担的这种付款，我了解。所以您指的就是说行政程序法93条第二项第三款的负担嘛？是。那针对这个负担，它产生违反的法律效果？行政程序法也规定，如果负担不履行，是得废止原处分。所以也就是说，在这二十项承诺里面，如果有出现违反这个承诺的事项，是可以废止这个行政处分。是。我想，第一个哦，就是说我会给 NCC 的建议了哈，请施主委酌参了。就是说，当你们在一月，我如果没记错是1月27号做了这个决议了以后，那天有开一个记者会，那当然你没有参加，是由副主委发言人余委员，那还有另外一位应该是曾专员，如果我没有弄错他的名字的话，他们共同召开了那场记者会，在那场记者会里面。记者问了一个很直接的问题，就是如果违反了这个负担的承诺的话，也就是远传如果有大家所担心的，他透过直接或间接的方式去实质的介入了中嘉他的营运的话，那请问 NCC 会不会撤销？那施主委您回去看那场记者会的内容，那个时候曾专员他一直告诉大家说我们会予以罚款，他从头到尾没有讲出废止的这两个词来，但是这个法律效果的厘清啊，非常非常的重要。我相信施主委可以同意啊，因为所有的社会大众大家在担心的事情是说，如果今天远传他用一个比较巧妙，我们姑且了哈，称他脱法行为，或许有人对于这个法律用词会有不一样的看法。姑且说他称是一个脱法行为，透过脱法行为的方式来回避党政军条款的话，大家都关心的是，那 NCC 现在接下来有可能的作为是什么？在那一次的记者会当中，大家所得到的讯息是会罚还，但是废止这个可能出现的处分却从来没有提到过。那第二个事情呢、啊，是针对这一次 NCC 在做这个行政处分的时候。NCC 有一位委员有提出协同意见书，我不晓得主委您看过了吗？翁伯宗委员。对，那翁委员在那个意见书里面啊，很具体的建议说，他提出了几个问题啊。第一个是针对了那二十项承诺，为什么在处分书当中不愿意具体的叙明它的法律性质以及可能产生的法律效果？那第二个，他也提出一个比较直接的问题，那个问题是。你当初在许可这一个并购处分的时候，为什么不直接透过用保留废止权的方式来针对大家所关心的第17项的承诺，也就是实质控制的部分？那我不晓得石主委对于委员所提出协同意见书这样子的看法，您认为是他其实多虑了？因为按照目前行政程序法的解释，本来就可以这样做，所以没有必要负那么强的效果。还是也没有必要在行政处分书当中做这样具体的叙明。谢谢委员垂询这么精准啊。第一个呢，翁委员当天是赞成决议的，没有任何保留，所以他提的叫协同意见书。是，所以呢，翁委员也同意这个结论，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呢，委员也提到了，行政程序法都已经明文规定了，重复法律有明文规定的呢，其实也跟法律规定情况一模一样。所以呢，
再重复去再述一次呢，只是说法律已写了，我们也注意到法律了，那你我都是法律人，法律已经写了都可以执行，这个不需要在我们行政处分上再写一次。 OK， 很好。那我现在接下来想要请教主委的问题是说，您知不知道说在过去啊，就是说不用，对不起，请问主席我还有多少时间？还有两分钟啊， sorry， 我赶快把问题给结束掉。在过去的媒体并购案当中，有哪些并购案当中有附加负担的？您大概举几个例子就好了，不用整个清单。嘿，我们这个有附这个条件的，有附负担的，然后我知道当初旺中并中嘉是附停止条件嘛，那停止条件没有成就，所以整个交易就破局嘛。那在二中案的方式是直接付负担嘛？不过二中案的时候，那个时候所做的行政处分付了负担，它跟这一次的处分比较不一样，是有保留，就是说它有明确的讲了，违反这个负担的话，它事实上可以废止。虽然从朱伟宁非常精湛的法学告诉大家说，其实在行政处分书当中，这个可能是称为废话，因为法律里面本来就有这样子的规定。重写一次结果是一样的。对，好，那我要具体的问说，在所有负负担的情况之下， NCC 他所负的行政监理发现就负担履行的情况，具体的情况是什么？包括还有一个案子呢，您跳过，就是大富案。大富案其实加的付款更多，那现在还在执行当中。那本会现在已经就这一些案件的目前执行情形呢，全部都上网。其实建立行政透明跟民众直接去了解案件的内容，我相信这是民主法治国家比较好、比较正面的方式。因为时间到，我最后只简单问一个问题哈，是在所有负负担的这些许可并购处分当中，有没有任何一个因为负担的违反而被废止许可处分的例子？目前还没有出现到这么重大的案件，但是呢，相关的这个监督情况都持续在进行当中。所以你的意思是说，并不是没有权做废止，或者 NCC 不敢做废止，而是有关于负担违反的情况还没有严重到需要废止。媒体的部分，我们目前还没有出现到这种情况，但是我们在电信业有类似的情形，我们都处理过了。OK， 好。谢谢石主委，因为今天时间的关系，谢谢你，谢谢。谢谢。